好，我们现在示范如何使用这个读碟器，将它插到手机，然后可以打开档案这边。好，我现在把随身碟插下去，它就会跑出随身碟的型号。这是我的名称，随身碟名称，点进去，里面是我放3个资料夹。那音乐可以播放，直接播放，图片可以直接看，图片可以直接看，也可以直接删除。影片，完成。好，这就是读取随身碟的资料。那我们再示范如何把手机里面的照片储存到随身碟。打开相簿，然后把你要储存的选取起来。譬如说这几张选取起来之后，然后点左下角的这边，然后有一个功能是储存到档案。这个时候选到你的随身碟的这边，然后我可以创立一个新的资料夹，在图片这边我创立一个新的资料夹，叫做测试的，好，测试的完成。然后在这边有一个测试的，我们就按储存，等它跑一下，它会把这个照片存进去。好，这时候我们回到档案里面去看，然后随身碟、图片、测试的点进去看，这就是刚刚储存过来的档案9张在这边。好，这就是如何从手机把档案储存到随身碟。好，我们再来示范如何从随身碟把档案储存到手机，一样是开这个档案的功能。然后进去随身碟，那我点图片，我现在把这3张图片储存到手机，1张、2张、3张，然后选一样左下角这个功能，然后储存3个影像。好，那它就存过去，我们就去相簿看，在相簿这边就看到刚刚的3张照片就存到手机了。